赵木生，你知不知羞的？立山。立正。贺以琛，国际法2年级。我叫赵默生，赵呢就是那个赵，默是沉默的默，声是一种乐器。你为什么老是跟着我？喂，贺以琛，这到底是你笨呢，还是我笨呀？我都追了人家那么久了，不知道我在干什么。我是落款的笔墨。不要跟着我。我考虑过了，如果说3年后你注定是我女朋友，我何不提早行使自己的权利呢？有多少人出身平凡却出人头地？又有多少人出身高贵但是出贵我相信你。只要3、4年，我一定会让你过得很好。没什么，反正我会记得。有灯光催促我散场，有星火点亮着这离殇，心里留了扇窗，月光照的影子长长长。雨梅，张默生走了，你知道吗？听说是去美国读书了。这些是用他的技术证写的书。步履成双，归途日暮中跌跌撞撞。我没关系的，但你千万不能喜欢别人。我赌张默生。这么冷，你跑出来干什么？对不起，是我回来晚了。我知道啊。